在深夜的整点先蹲守一下，毕竟改版后还没得过好东西。首先第一只角木胶柏林打完之后，没有梦幻币奖励，却得到了彩素，这东西等到最后再来使用，先找怪。第二只抗尊龙引道通，第三只还是角木胶，下一个整点再继续，先把这个彩素给用了，看看有没有额外的物品奖励。四级的种子还不错，价值50万。接着时间来到了深夜3点，第四只威月燕猴太乙，然后顺路来到了一层，第五只还是威月燕，第六只碧水与方吉青，这个整点也找到了3只，来看看给不给东西了。另外熬夜也不易，点个赞支持一下吧，拜托。彩虹草没用，深夜1点也有来蹲。第七只虚日鼠周宝，第八只低土豪高饼。除此之外，来看看今天的变异妖给不给还。首先第龙龟一只，没想到开局就是2黄，接着看看第二波召唤还有没有黄了，最终出了3黄，给80的环装，不错不错。接着再来看看第二只龙龟怎么说，开局全力也没关系，还有机会。最终2黄也不错，接着再来看看副本的表现。首先第一个通天河，给了颗翡翠石，遥奖给110级的珍珠。第二个九幽除名，给了图册没用。第三个红孩儿，小六六更是拉闸。最后再来看看捉鬼的表现，我觉得肯定又给还了。大鬼空车也没事，重要的还是小鬼。给了红玛瑙以及70的剑。接着第二轮，居然给了3件环装，其中2件80的就很美，直接原地鉴定，结果都是白板。最终今天收获了2车的物品，